老黄牛被主人用大铁锤狠狠砸向脑袋，一向勤勤恳恳的老牛为什么落得这般下场？这个主人把这头老黄牛拴在了墙角，此时听话的老牛还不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原来是这头牛已经到了年老体弱的状态，继续留下也没有什么利用价值，主人就想要直接拿铁锤结束它的生命。铁锤一下一下的，不止砸在老牛身上，也砸在老牛的心里。原来不管自己再怎么努力，再怎么忠心，也换不来主人对自己的一丝不舍。其实在农村，肉牛的结局都是这样，好吃好喝，伺候到膘肥体壮就会被杀掉卖肉。相比起产肉机器的肉牛来说，老黄牛更像是工作机器，任劳任怨，拼尽全力地帮助人类完成工作，他们可能到死都没有想到。养它的和杀它的是同一个人，万物皆有情，人类最无情。视频中老黄牛已经来到主人家，为主人工作了二十几年，每天晚睡早起，可以说是见证了这个家族的更新换代。按理说，人类早就把这头老黄牛也当作自己家庭的一员，没想到，自己主人的心像一块捂不热的石头，临近老去的时候把自己狠心抛弃，一大早起来就准备好了尖刀利刃，为了吃上牛肉下了很大的功夫。可是他们为什么要用大铁锤这么残忍的方式告别陪伴了自己二十多年的老黄牛呢？俗话说再穷不杀跪地牛，没想到农村大叔想要用大铁锤生生敲死老黄牛，这是怎么回事呢？为什么大叔这么狠心？只见铁锤一下下落在老牛身上，疼得老牛嗷嗷直叫。本来养牛大叔是想要把老牛送到屠宰场动手，但好像老牛像预感到了一样，竭尽全力反抗，主人没办法，叫来了同村人帮忙把老牛拴在了一处墙角，如果能够一铁锤把老牛解决掉，他也算死得够痛快。只见主人举起几斤重的大铁锤，一狠心砸了下去，巨大的力量把老牛震得直哆嗦。大叔总归不是专业的，连住几锤都没有击垮大黄牛，老牛宁死不屈。他始终不相信日夜相伴的主人真的能痛下杀手，既然主人不仁，又何怪我不义，奋起反抗。他知道此刻如果自己服软倒下了，就再也没有站起来的机会。虽然痛得嗷嗷直叫，但主人丝毫没有心软，手上的锤子还在挥舞着。在连续扛了几锤之后，老牛颤颤巍巍，明显快扛不住了。老牛还有活下来的可能吗？老牛难道真的就这样结束了自己的一生吗？任劳任怨的老黄牛为人类忠心服务了一辈子，临老却被主人拿铁锤砸死，真的要把他最后的价值榨干吗？老牛始终不相信自己的主人就能狠心砸死自己，梗着脖子等主人下手，没想到主人没有丝毫犹豫，一锤子砸在了老牛身上。这一锤砸垮的不只是老牛的身体，还有一颗忠诚的心。老牛生命力还算顽强，生生扛住了主人的几次重击，但很快他的身体开始哆嗦。幸运的是，拴在他鼻子上的绳索在挣扎时松动了，老牛借此机会奋力一搏，挣脱了绳索。活动了一下之后，眼睁睁地看着主人。从此刻开始，老牛不再对主人死心塌地，通红的双眼盯着养牛大叔，吓得大叔赶忙扔下了铁锤，以为这头老黄牛会和自己一样恩将仇报。但老牛怎么可能那么绝情呢？回想起这么多年陪伴在一起的快乐时光，老牛默默流下了眼泪。现在这个家是待不下去了，万一回去又被捆绑起来，可就不会像今天这么幸运了。老牛只能垂头丧气地离开了，他可能到死都想不通自己到底错在哪里。老牛哪里都没错，错就错在他碰到了一个忘恩负义的主人。评论区说出你的看法。